今年热天，滑水道敢那亲像是上界受欢迎的生水方式。圣乡打造全亚洲上长700公尺的滑水道了后，一个滩边的主题游乐区嘛推出了滑水道的游乐设施。虽然讲长度只有150公尺，但是相关的所在距离地面有8公尺高，算起来是更加刺激。这也够前往体验的民众是算甲非常欢喜。由上悬离土脚面8公尺悬的所在冲落来，真正是非常的刺激。因为悬度有够，冲落来速度是非常紧，自头到尾接近的速度，搭无够载的人是规路惊叫声不断。觉得怎么样？好玩，好刺激，好棒哦！怎么个刺激法？太高了，那个屁股会飞起来，坐后面的屁股会飞起来，太高了，刹都刹不住。对，再不过又一个。有没有很惊悚的感觉？有，超可怕的，完蛋了的。这个觉得怎么样？我觉得双人的比较刺激，因为重力加速度会比较快。单人是个人玩，可以直接控制方向，可以转圈圈，就比较可以自己控制这样。虽然如此，前来体验的游客也是不断讲好耍，有人耍一抓无够，重新排队再耍一摆。滑水道是今年热天相当热门的耍水方式之一。原本并无耍水设施的主题游乐区，也免不了要对上这个热潮。今年暑假头一次增设了耍水设施，让游客除了有趣味的其他游乐设施以外，也可以来这耍水耍好爽快。我想今年夏天很热门的话题就是滑水道，那这个也是我们30年来第一个推出的一个戏水的一个游乐设施，冲锋水乐园最主要的是一个在森林里面一条150公尺长的滑水道。那这个滑水道呢，从8公尺高的这个高台可以一路滑到底哈。因为游乐区本身特有的条件，和这条滑水道就亲像位置山拿中，嘛甲其他所在所推出的呈现了完全无同款的特色甲趣味。热天爱耍水的民众，嘛加了一个无同款的选择。记者王嘉诚采访报道。